中国可重复使用航天器在轨道上运行276天后返回预定着陆点，这是中国在太空发射领域再一次获得优异成绩，也为后续探索空天往返手段铺平了新路。不过，中国这架太先进而无法展示的神秘航天器却引发了美国相关机构的担忧。他们从自己的 X-37B 项目出发，揣测中方空天飞行器的开发目的。外媒报道，私营空间服务公司Liulabs 表示，其数据显示，中国一艘可重复使用的探测航天器在最近276天的轨道飞行中表现出了良好的机动性能。宇宙飞船在轨道上多次与一个被标记为Object G 的单独轨道物体对接和互动，具有这种能力的高机动性空间飞行器可用于检索或以其他方式与自己的航天器互相作用，或用于监视、摧毁和直接攻击对手的天基资产。出于保密的原因，中国没有透露该试验航天器的更多细节，但根据外媒的判断，我们可以猜测这艘试验航天器是类似美国 X-37B 的太空轨道飞行器。这种飞行器能够依靠自身动力从高空进入近地轨道，在太空可以靠自身动力进行变轨停住，同时表面铺有耐高温隔热瓦，能抵受重返大气层时所产生的热力，然后像一般飞机一样在大气层内飞行，最后依靠气动减速在专业的机场进行降落，从而实现可重复的地面空天往返。按照美国空军的解释， X-37B 是航天飞机的替代品，但实质上 X-37B 和美国航天飞机并不存在继承关系，两者无论是形态还是用途都有极大的差异。 X-37B 的机身由全复合材料和一种新的可重复使用的耐热材料制成，长度大约8米，高3米，翼展5米。除了通过火箭发射外，还可以由大型飞机作为平台发射。 X-37B 飞行器本身的总重量为5吨，在除去结构重量和轨道转移发动机和燃料后，有效载荷仅为250公斤。美国上世纪生产的航天飞机空重就达到70吨以上，加上助推器的起飞重量超过2000吨，长度达到37米，高17米。美国和苏联曾经耗费巨资研发的航天飞机，并且认为这是比运载火箭效率更高、更省钱的太空发射方式。事实证明，航天飞机的技术并不成熟，不仅可靠性和安全性成问题，最关键的成本方面也远远比运载火箭发射载人飞船要高。苏联解体导致苏联的暴风雪航天飞机项目中途夭折，而美国的航天飞机虽然多坚持了10几年，但是也提前退役，发射频率和次数远未到设计指标。4架航天飞机中有2架都在事故中损失掉了。美国在航天飞机项目之后仍未放弃可重复使用的空地往返飞行器，一方面推动可重复使用火箭的发展，另一方面就是研发小型的航天飞机替代品。 X-37B 就是阶段性产物。相比航天飞机可重复载人载物进行空天运输的用途，外界普遍猜测 X-37B 实质上是一个军事性质浓厚的航天器，尤其是其机身毫不掩饰的美国空军标志，更说明了美国将其用于军事领域的可能性。现在基于 X-37B 的功能，美方对中国的空天飞行器进行了各种揣测。当然了，既然 X-37B 是美国军方的项目，那么中国的空天飞行器自然也就成了军用航天器。美国媒体认为，中国的空天飞行器类似于美国太空部队的2架 X-37B， 它们具有相似的功能。X-37B 拥有较强的轨道机动能力，机动范围从200公里的高度到400公里高度不等，可以长时间在轨部署待机，并且可以在轨道上部署有效载荷。因为 X-37B 的有效载荷已经具备搭载先进武器的基础，也确实在执行军事任务，美国先一步触及了太空非军事化底线。所以当中国的空天飞行器具有相似功能的时候，他们就自然而然地以己度人，大肆渲染中国太空威胁论。实际上，尽管中国没有公布更多试验飞船的状况，我们还是能通过现有的信息推测出一些该试验飞船的用途。首先是作为天基平台，对轨道卫星进行近距离操作、维修，甚至能够携带卫星进行变轨，就像 X-37B 配备了机械臂进行释放和抓取卫星的测试一样。外媒认为，中国试验飞船和卫星物体 Object G 进行至少2次或可能3次捕获对接操作，应该是和 X-37B 具有同样的能力。其次，空天飞行器可以作为运载火箭和载人飞船的补充，甚至是取代火箭承担轨道运输任务。作为能够长期在太空轨道驻留的飞行器，空天飞行器能够协助空地间航天器的往返，在近地轨道承担中继对接的作用。
另外，就像美国在 X-37B 的基础上设计 X-37C 载人版本发展方案一样，中国未来也需要成本更低、更高效的空天飞行器。毕竟，按照中国的规划，到2045年要计划实现1小时全球运输，实现地轨间、轨道间航班化的空间运输。从官方媒体的报道来看，所谓的试验标志着重要突破，为未来的太空任务提供更方便、更便宜的方式，都说明了这次试验的空天飞行器将是未来空天飞机的基础。最后，试验飞船可以加强太空轨道卫星的生存能力，能够帮助轨道卫星防御太空威胁。飞行器可以在用于卫星的维护或加油等在轨，必要时也具有捕获或摧毁其他威胁卫星的目标，而且可以捕获并带回失去工作能力的卫星以及一些太空垃圾。像中国1970年发射的东方红1号卫星已经失去了工作能力，但仍然在轨飞行。这种对中国有极大的纪念意义的卫星，就可以通过试验飞船往返带回地面。中国官方公布的信息显示了我们可重复使用试验飞船是为了和平利用太空进行的基础性的测试，与 X-37B 浓厚的军事色彩差别极大。那美国媒体渲染中国太空威胁论又居心何在呢？一方面，面对中国在空天飞行器领域的追赶，美国长期保持的太空领先地位有被超越的可能，美国难以接受这种击破其国民荣誉的状况。而且太空领域作为重要的未来产业，美国希望构建太空霸权来控制整个产业链。媒体渲染中国太空威胁论，能够刺激美国社会对太空的关注度，增加美国在太空领域的投入。另一方面呢，美国喜欢以己度人，无法接受中国的和平崛起，硬要构建冷战思维下的叙事逻辑，挑起太空领域的阵营对立，渲染中国威胁论，就是为了拉拢盟友，在太空领域对中国进行围堵打压。美国在不断推进外太空军事化、武器化进程，试图构建太空军事霸权，主导甚至垄断太空利益，这是全世界有目共睹的。美国在2019年正式成立了美国太空军。此后，美国不断推动太空军事化，甚至进行专门的太空军演。这些危害太空和平与安全的行为，与中国在太空领域的和平利用形成鲜明对比。相比渲染中国太空军事威胁论，美国更应该做的是反省自己。太空是全人类的太空，任何在挑起太空军事争端的行径，都是对全人类利益的极大损害。美国不要听得风就是雨，将中国的一切正常的太空探索行为阴谋论的思维，只会加剧世界局势的动荡，危害世界的和平与安全。